我叫小文，是一名大灯指正员。今天我用汽车指正板成功的把 RZ314这辆车的大灯共振问题彻底解决了。我用的指正板就是这一卷，这是我40块钱买的。大家如果认真的找，在淘宝上应该有9块9包邮的那种。我们的大灯处理只需要非常小的一块，所以最小规格的也可以。我先来回顾一下 RZ314这辆车大灯异响的过程。刚开始是100多公里的时候，我突然发现这个大灯异响非常严重，从3000转往上到6000转、7000转都有。所以呢，我就根据网上的帖子，把这个大灯拆开，把里面的3个螺母拿出来，缠绕上胶布，让它们不要再和这个灯壳进行撞击。这一步做完之后呢，我正常骑了大概500公里，然后它又出现了。它出现的症状和以前不一样了。新的症状是2500转到3500转之间共振，转速低了也不响，转速高了也不响，就在这个区间共振，有那种塑料敲击的声音，非常的难听。前几天我去生活换排气筒的时候，大师傅帮我处理了一下，成功的暂时的把大灯异响抑制住了，但是2公里以后又开始响了。它就是拧了拧这个螺丝，暂时的改变了大灯的共振的频率，但是随着2公里的骑行，它的大灯会因为震动而逐渐的恢复以前的固有的震动频率，所以又发生了共振。大灯共振开始之后，我们用手掌按在上面，声音立刻消失，所以这个声音就来自大灯本体。今天官方发布了关于如何处理这个大灯异响的方法，具体操作呢，就是把这个灯圈，就是我现在正在拆的这个塑料圈拿下来，然后在背后粘上 3M 的胶，然后再把灯圈给拧上。而我呢又没有那么厚的 3M 的胶，所以我就拿我买的汽车指正板直接贴在这个灯圈的背后，先试一下。拆下灯圈以后，我们先试一下有没有共振情况。竟然完全不震了。下面我们开始给灯圈粘减震板。如果官方提供的方法有效的话，也就是说，如果我们改变灯圈的振动频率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的话，那我粘上汽车指正板也能解决这个问题。下面我们检验一下成果。接下来我们老老实实的拆掉灯罩吧，在灯罩上面贴指正板。贴上指正板以后的灯罩变得非常的沉，它的重量应该是以前的3、4倍。
不安装灯圈的情况下成功。下面我们装上灯圈试一下。下面进行技术分析。首先，大灯本体是不正的，正的是它的灯罩和灯圈。灯罩和灯圈结合在一起的时候，恰好会在2500转到3500转之间引发共振。如果我们把灯圈拆掉，灯罩自己也是不正的。但如果我们只在灯圈上贴上防震板，是没有作用的，我们需要在灯罩上也贴上足够数量的汽车防震板，这样才能够真正的改变它的固有频率。其实这个灯罩加灯圈，在我贴上这些防震板以后，它的整体的重量肯定已经增加了3-4倍了，所以它的频率发生了彻底的变化，不再共振了。好，本期节目就是这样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是小文，我们下期再见。